朋友晚安，欢迎收看今天6月8号的公视晚间新闻。台北捷运呢今天又出了状况，就在今天上午10点多左右，一名搭乘捷运的女子在车子行经石牌站的时候，疑似误按到了防狼喷雾剂，造成车厢内是烟雾弥漫，乘客们被呛得咳嗽，甚至是眼泪直流。虽然没有人受伤，不过影响到了350名的乘客，虚惊一场。 周日上午10点34分，台北捷运一辆列车行经石牌站时，车上突然出现烟雾。当时有民众紧急按通话钮，经站长查看，发现是有一名女子在车上按压防狼喷雾器，虚惊一场。会告诉捷运的人吧，就是他们的管理人员，请他们来做处理吧。因为这样其实对乘客来讲是一个很大的伤害吧。一句误喷就了事这样子，对。 警戒的话是大家应该要有的心态没有错，可是应该不要太过了。 女子疑似在第4和5节车厢中间按下喷雾剂，当时有乘客咳嗽或流泪等身体不适状况，但没有受伤。行控中心接获讯息后，当下也让列车暂停，并要求车上350位乘客下车，改搭下班列车。捷运警察队表示，女子在列车行进间时，疑似误触身上的防狼喷雾剂，导致气体布满车厢内。虽然这名女子下车后就离开现场，不过中午却主动说明，12点34分的时候有一个 女子自称说是这个事件的当事人她也有到这个石牌站跟他们说来做说明。那这个讯息我们也有了，我们到时候看完录影带以后我们会通知她来做一个了解。 自从郑捷在5月21号在板南线江子翠站随机砍人事件后，北捷陆续出现状况。这个月6号，一名男子酒醉持刀进入北投站；6月4号，板南线发生男乘客癫痫发作，导致其他乘客窜逃时踩伤民众；6月3号，一名酒醉男子进入车厢闹事。另外，5月28号，自闭儿使用计算机时被误会要砍人；5月27号，男子持空气长枪搭捷运，以及6月8号上午的喷雾器事件，近12天来已经有6次类似的捷运 恐慌事件。记者沈小青、庄志成台北报道。